平川说炼境，天天聊魔兽。大家好，我是平川。今天又是周末啊，一个大家都非常开心的日子。那今天也是给大家带来一个喜闻乐见的模式啊，全随机，随机种族，随机英雄，还有神奇的雇佣兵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本场对抗双方的一个出生点位啊，地图选择的是 FC， 哎，地图名字在这里啊。出生在地图左下角是蓝色的人族 ID 叫 DSORROW 啊，一名路人玩家。本场对抗他是随机到了人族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他的对手啊，出生在地图的右上角也随机到了一个人族，红色的人族 ID 叫 Olin Luck。 本场对抗人族内战，接下来就是看看英雄了啊。人族内战感觉啥英雄都还行是吧？DK 的话可以享受光环，关键是你随机到了 DK， 你的 C 也可以打对手是吧，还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看看运气怎么样了。红色人族，蓝色人族，哎，这个蓝色的人族还是有点东西啊，在外面疯狂的造房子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蓝色人族随机到的是 DH 啊， 1.35 版本的 DH 还是比较的猛啊，献祭一开是吧，天下都是我的。好，这一边是随机到了一个剑圣， 1.35 版本的剑圣确实也是做了一定的增强啊，比如说分身有伤害了。好，来了来了啊，两个人都随机到了这个版本比较强势的英雄，看看谁能笑到最后啊。一看到对方是人族，哦，双方都非常开心，呵呵，可以屠杀对方的农民了。好， DH 这里先机开了一小火，那这个蓝还是要省着点用，毕竟不是暗夜本族可以喝井水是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装备的话，开局打了一个吼叫，开局的话这边是开矿，对方呢，对方暂时没有开，家里看一下，这里造了一个塔坯子，对方的话暂时还没造，民兵敲出来，这边的话红色人族啊也是选择去开矿，蓝色人族也是选择开矿，不过蓝色人族比较奔放，上来就练分矿，导致这个木头不太够啊，还得再等一小会儿。好， DH 继续练，就是因为自己有献祭啊，练级练的确实非常的凶啊。这别把自己练没了啊，这有点尴尬。这里步兵一来，看看有没有钱买个环皮加加血，打了个幻象权杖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剑圣这里练的快不快，剑圣打了个大无敌攻速手套、还行。这边蓝色人族木头还差一丢丢，好，来侦查了一下啊，过来侦查一下，嘿，对方想开矿啊，被我发现了。DH 这里咋整呢？要不买个环皮？但是现在已经开始开矿了，这一边也开始敲矿。人族玩这个模式确实非常好玩啊，因为可以开矿，开矿完之后就有钱，有钱之后整的花样就多了。哎呦，幸好这个剑圣是分身啊 ，DH 吓一大跳。好 ，A 一下对方的这个侦察的步兵。这边木头是真的缺呀，哎，剑圣来了，那这一波 DH 很危险啊，对方是两个剑圣打你是吧，一个分身一个真身。好，先把对方侦察步兵给解决一掉，这个分矿值自己直接否掉，赶紧走赶紧走。家里的话有没有商店啊？家里没有商店，这个 DH 有点颓，这一局形势不是特别好啊，赶紧去外面流浪，家里呢不跟他，伐木场安排一波。好，剑圣先把对方的一个侦查单位全部干掉，三级了啊，剑圣 DH 这一局腿了呀，差一丢丢到三，差六点经验值。那现在蓝色的人族有点吃亏，开矿被抓，然后红色人族顺利把分矿开了出来。那现在 DH 好也去侦查对方的分矿，这个点一看没有开，那肯定是开这个矿了。那现在剑圣想继续搞胜，但是这边堵口了，不过步兵可以进去啊，民兵敲出来，你这边步兵好像也掀不及什么风浪，分身的伤害不是很高，据说下个版本剑圣分身伤害会做一定的增强啊。DH 终于发现了对方的分矿，献祭一开，我来了。哎呀，这个献祭烧的有点猛，步兵也来，不过蓝有点少，马上就没了。剑圣还在这里砍，哎呀，进不去呀，很着急。哎，临门一脚，就差一临门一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 DH， 民兵敲出来 ，DH 要小心，不要被对方的民兵给干掉了。那现在双方的话都是找对方的农民打架，可惜这个口子堵得太好了，搞不到。准备行动。现在剑圣的话只能看看对方的一个小房子，另外一边的话被民兵给打跑了。哎，这里民兵追得有点远啊。红色人族现在的经济比较好一点，蓝色人族这个经济有点差。
好，步兵先把对方这个入侵的步兵给干掉。剑圣这里疯狂的砍这个房子，哎，农民要不要去修一修？啊，剑圣继续分身，这个民兵赶紧往外撤一下。剑圣幺二三的跳劈，啊 ，DH 在外面跑了大半圈，血量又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好，开始买雇佣兵了。可以可以，没有升本，但是我有钱买雇佣兵，五级的蜘蛛，蛛魔先知，还有一个四级的半人马穿刺者。哎，这个雇佣兵买的就很精髓了啊！好，有幻象，开一个，来了来了，要继续在对方分矿搞事，献祭一开又可以屠杀一波农民了。这个五级的蛛魔先知输出还是比较的给力啊，30到36，600-600滴血，魔也比较多啊，400。口交一开，这里 DH 小心 ，DH 这一局的话还是升了一个一级的一个闪避啊。哎，看一下看一下，这个剑圣好是分身，真身在这回家补了一波状态。这边的话，蜘蛛可以产生一些骷髅，有点猛，赶紧走赶紧走，剑圣这一波输出有点高。这里看一下，哎，你这里敢练吗？还是寻求野怪的帮助，网一下对方。可惜网的是自己的单位啊，赶紧走。我们看一下真身 DH 回家补状态，商店好了吗？没有，呼，调虎离山啊，也马上去开矿了。这一局双方的话都开始搞对方的农民，不过 DH 这一边是分矿开的有点啊郁闷啊，刚开被他们给抓了。剑圣倒是很开心，疯狂搞事。好，这一波雇佣兵还是给了剑圣一点压力。我们看一下科技情况的话，红色人族二本升了2/3，这边蓝色人族还没有升，所有的钱的话都用来买雇佣兵还有开矿啊，分矿造个商店，赶紧补一下状态啊。这个 DH 按道理 DH 杀农民是比剑圣更猛的，毕竟献祭一开是吧，天下无有。好，慢聊一天，分矿的话不点塔，这个矿开的确实有点慢。剑圣又带着大军来屠杀农民了，看能不能发现这个分矿啊，如果能发现这个分矿就比较爽。主矿的话有点打不进去是吧，这个建筑学还是很讲究的。剑圣继续分身，升的是一级分身，二级的一个暴击。 好 DH 又来了啊， DH 刚才 TP 并没有交，身上的话还多买了一个慢疗。好，又要去对方的分矿搞事了。这个蜘蛛有点猛，来了来了，继续去搞事，这张地图还是蛮大的。剑圣买了一个飞艇，嘿，发现了对方有分矿啊，没有发现，他去的是主矿。好，他还是对主矿念念不忘啊，这个主矿堵口了，那我空投进去。好，来了，这一波顶顿福特曼来了，这个塔很快可以拆掉。另外一边也是带了一波大军，一个34人口，一个是40人口，还是红色人族的人口稍微多一点，但他的多主要还是农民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剑圣在里面疯狂输出。另外一边 DH 献祭一开，好，一个打主矿，一个打分矿。这一局的话，哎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啊，不应该这么说，应该是人族何苦为难人族吧，都是杀对方的一个农民。哎，这边民兵敲的差不多了，飞艇的话被干掉了吗？好，飞艇好还是藏起来了。哎，我们看一下蓝色人族买了一个6级的黑色幼龙来防守。哎，这个雇佣兵还是很猛的啊，把对方的飞艇给搞掉。你剑圣，剑圣身上好有 TP， 要交 TP 了。另外一边的话，塔 A 掉，这一波蓝色人族还是比较帅啊，买了一个雇佣兵，买了一个空军啊。目前双方好像都没有什么对空能力，先把步兵一个一个给处理掉。另外一边，对方买雇佣兵了吗？还上暂时没有，这一波雇佣兵买的确实很帅。哇，说出来你不敢相信啊，红色人族二英雄也是剑圣。我怎么看，哎，怎么突然多出了一个一级的剑圣啊，原来是二英雄随机也是随机到了剑圣，两个剑圣这个概率可不高啊。两个剑圣好，上来先把这个五级的一个蜘蛛给干掉啊，这边 DH 想去拆对方的一个主矿了。另外一边我们看一下剑圣，哎呦，被这个6级的龙打得很难受，交 TP 了。剑圣身上的话有没有道具啊，刚才大无敌还是交掉。好，4级大哥回来了，回家吃个药品，往前冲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是4级剑圣加1级剑圣。好，这个剑圣可以分个身，3剑圣大战 DH。 我们看一下还有民兵过来，我这个 DH 是真的肉啊，2级一个闪避啊，确实非常肉。现金一开啊，没有蓝了，这里谁能想到最后，哇，幸好1级剑圣差点也被带走了啊。这一波的话还是以 DH 交回城而告终，但是
这个六级的一个黑色龙来接棒了，来了来了，一看，哎，好像没有人能打我。我们看一下啊，破法是不能对空的，破法表示，哎，我好像整不了对方，那没办法，怎么办呢？现在，哎，这条龙一看，本以为对方能打自己，结果好像不能，哎嘿，继续过去，我好像无敌，没有人能搞我。他在干嘛？他在干嘛？他在犹豫要不要去。好，这里他想等大哥来，四级的 DH 又来了。这一波的话，蓝色的人走两矿，红色的人走只有一个矿了，这里赶紧补塔。现在这个六级的黑龙看一下输出的话是34到45，这边护甲是2，这个输出比较的给力，怎么办？只有南巫能打他，破法不能对空。哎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知道破法不能对空吗？印象中破法扔标子应该是能扔空军是吧，但是这一集告诉我们破法并不能对空。那这一波怎么整呢？打不动。现在看一下 DH 在干啥， DH 要继续练级。现在这个六级的一个龙没有人能搞他，就等塔啊，看塔能不能起来，塔起来之后就可以对这个龙疯狂输出了。农民赶紧修好，减个速，然后塔的话修住了啊，龙一看形势不对赶紧走。DH 一个人陷阱一开，这里已经开始 4.8 级了啊，再练下去5级。这边看一下剑圣，好，也在练，打了一个眼睛是吧，二级剑圣了，一级剑圣终于升到了二级剑圣，好，打了一个眼睛。这边 DH， 哎，这个点一练吗？能不能练？练完之后就5级了，现在这个状态不太好，还等药膏，药膏恢复好再说。好，抓到对方在这里练级，对方开始转破法还有火枪。这一边的话我们看一下，他是不升本了吗？还是一本，所有的钱用来买雇佣兵啊，他感觉这个模式玩得很通透了呀，升科技不存在的哈，直接买雇佣兵，反正人族后继的部队也就那些啊。这个龙的话又来疯狂搞事了，看一下啊，这个红色的人族有没有机会升个3倍啊？好吧，他还是选择出飞机。如果说升3本买个火球也行，但是他还觉得升3本实在是、太费钱了，还是直接是2本出个空军吧。飞机火枪的话被对方各种调动，好，这里陷阱一开又来了。那从这一局我们可以看出来啊，这个 DH 的强度还是比剑圣猛多了，虽然 1.35 版本这两个英雄都做了一定的增强，但目前来看剑圣的增强啊远远不及这个 DH、DH 可太强了吧，一个打两个剑圣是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里再杀对方一个火枪，剑圣赶紧回防，哎，对方又有飞艇了，这个剑圣确实搞得很难受啊，对方有飞艇还有空军，要赶紧等家里的飞机啥时候出来。 DH 这一波已经杀到 5.2 级了，献祭继续开出来，把自己的蓝扎到最后一滴去，身上的话，哎，没有 TP 啊，还是有点危险哦。对方的话飞机是不是要出来了？飞机马上来，飞艇随时接一下自己的大哥啊，一个 DH 又是大战两个剑圣啊，五级 DH 大战一个四级一个二级，哎，这里有点跑不出去了哈，赶紧上飞艇。哎呦，剑圣只能眼睁睁的看着啊，不能对空。来了来了，飞机来了，飞机来了，哎，赶紧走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飞艇里面，好，又买了个7级的强盗头子。家里看一下，分矿赶紧补塔。这边主矿开始升本了，终于要升本了啊！不过他已经攒了1400多块钱存款。人口的话，蓝色的人族42，红色人族35。剑圣还是觉得自己啊，本领之所以不行，还是等级太低了，继续练。看起来3个剑圣啊，这是一个假的啊，2个真的。DH 5级了，回家补个状态。这个强盗头子有无敌，有没有圣光啊？啊！如果有圣光的话给大哥奶一波啊，但是他有无敌的一技能。来来来，贴个慢疗补个状态啊，又可以冲了。好，这里又买了一个龙，再买了一个猛犸人吗？恐怖猛犸象8级，53人口。这一局的话啊，确实这名蓝色的人族是发挥了雇佣兵的一个优势啊。5级的蜘蛛又来了是吧，打死对方的一个农民可以找出骷髅来的，很舒服啊，又开始往前冲了。另外一边我们看一下双剑圣继续练，两个剑圣吃经验有点慢啊，分身也可以补个伤害。这里的话 DH 继续，好吧，继续打宝赚点钱也可以。这个分身剑圣看见了，分身剑圣有一定的伤害啊，但是不高，
现金一开，买个无敌，到时候再买个回城、群补之类的，又可以去搞对方了。研究完成，打了一个血石 ，nice。本来这个地血就比较肉啊，再打一个血石无敌，来了来了，一个人的话可以扛一万点伤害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剑圣带着兄弟们的话，部队好还在出飞机防对方的一个空军，但是对方这一波输出有点猛。剑圣的装备哎呀一般般，非常一般般。现在空军可以处理，但是地面部队对方太硬了啊，有点搞不过。这三个雇佣兵都吓人一跳。猛犸象1500的血，哇！作为一个肉非常猛。关键这个强盗头子，哎呀，还有个光环在。来了来了，分矿又要被搞。飞机过来一看，哎，这两个龙可以搞一搞啊。好，剑圣带着自己大部队过来了。这个蜘蛛杀农民又可以站起骷髅招骷髅，先把这边的飞机给处理一下。剑圣呢砍地面部队，好，两个剑圣一顿输出。飞机现在飞机告诉我们啊，他对空能力是就是这么猛。好，剑圣五级了，这里五级 DH 现金一开，二级剑圣升到三级差点带走，哎呦，五级剑圣倒了，这大哥没走，小弟走了，那有点尴尬。现在 DH 在这里就无法无天了，什么塔之类的都浮云啊！我六级 DH 教做人啊！好，飞机还是很猛，把两条龙给处理掉。破法，哎，破法这个攻击力太抠脚了。这个二三级剑圣也阵亡了，完了完了，两个剑圣都倒。DH 这一波啊，确实给力。DH 英雄本来强度就高，再加上一些雇佣兵，这一局告诉我们，雇佣兵还是要买的啊！不买雇佣兵啊，确实很难玩。这一波打完之后，我们看一下红色人族是选择升三本，这一边也选择升三本，好，买了大哥回来，那小弟是慢慢复活吗？看起来钱好像也不太够，分矿被拆，主矿的话感觉也很危险啊。这边又买了一个八级的蓝色龙人督察，看一下1000滴血400的魔，这边享受一个强盗头子的一个强激光哦，专注光环护甲提高一下。可惜这个强盗头子跟圣骑士比的话就是不能打，哎呀，这八级的恐怖猛犸象要被带走了啊！剑圣这一波经验值吃了不少，那 DH 这个蓝够不够，开个大招秀一波啊，这里开大招了。好，大招拆塔是很猛的，他这个建设伤害啊，塔都能建设到的。来了来了，强盗头子往前冲，实在不行可以开个无敌啊，这个蜘蛛是没办法了，哎，这里怎么把这个龙给卡住了，好，钻进去。DH 这一波的话身上有无敌，还有一个血石，很不错。这里要搞剑圣了，剑圣被这个六级的大恶魔搞得很难受啊，我七级大恶魔了。这一级恶魔告诉我们，他的输出啊，剑什么啊，剑圣六级啊，剑圣六级要不要开个大招。剑圣六级的话升了大招，但是现在蓝好像不太够。农民，哇，这个民兵的话被这个剑圣打的一个一个全部倒下。这一级好像剑圣还有 DH 的输出哇，较量高下立判。剑圣搞这个强盗头子，这里卡个位置，强盗头子 CD 也没有好啊，蓝是很多的啊。嚯，这还有个口子被他钻出来，女巫捡个梭，好，剑圣一刀把他给带走了。研究完成，这个七级 DH 没人能搞得动他呀，他身上还有无敌，他还可以再战一万年。人口的话30大战30啊，双方人口在同一个层次，但是资源方面蓝色人总还有1000多块钱。这里又花钱了啊，买了啥？好，这条龙买了，他对龙是真的情有独钟啊，主要是前中期那条龙发挥了巨大的作用。好，两个剑圣啊，分身了一下，怒砍七级 DH， 砍不大动啊，这个 DH 好硬好硬。好，三级剑圣也出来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再一次三阴战吕布啊，交个 TP 走了走了走了，回家补个状态。资源的话，好，又买了一个九级的风暴巨蜥啊，它是可以放闪电链的啊，还能吞人。血量的话1500，看起来还可以。这里有没有钱继续买雇佣兵？好，还是本族的单位骑士也出一下 ，DH 补个状态，买了一个避难，实在不行避难一下啊。雇佣兵还是比较的贵的。剑圣想反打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剑圣还是很有想法的啊。这一看到哇，一看到这个九级的风暴巨蜥，直接退出游戏啊，心态崩了呀。好，我们再一次恭喜这个蓝色的人种啊 ，DH 的输出确实够给力的啊。好，喜欢本场对抗的朋友，记得点一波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